一名拥有7个小孩的加拿大籍妇人塔拉希尔斯，因赞成接种疫苗而登上新闻版面。连赞成接种疫苗都能变成大事，这代表反疫苗人士所造成的负面影响非同小可。反疫苗活动是由一名叫安德烈·维克菲尔德的医生发起，不过他的名声现在已经臭掉了。而医疗界权威珍妮·麦卡锡及金凯瑞还在那瞎搅和敲边鼓。塔拉坚持到7个死不打疫苗的小孩都得了百日咳，才恍然大悟。他后悔地表示，那些反疫苗人士就是不见棺材不掉泪。如果接种疫苗是不合理又没根据的，那什么才是对的？反疫苗人士主张，从自闭症到被政府精神控制，都是疫苗造成的。他们的行为简直就是要让其他社会大众随时都要面临染上病毒的风险。这将会让公共场所如餐厅、交通设施及性爱派对都将面临病毒威胁。若反疫苗人士继续这样胡搞，我们将会病到什么都做不了啦。